喂，他这样不有声音？有。好，我们来看一下哦。我开我之前做过的档案，好了哈，熊也是这个熊的。看一下我做到哪里了。好，就到这里好了哈。一开始的这个形状都是非常的，就是线条尽量少。我把这个拿掉好了，我从头来好了哈。要稍微整理一下哦，要把它稍微整理一下。这个我为什么选这只熊？因为它都圆圆的啦，哦，它都圆圆的。然后呢，它的细节比较少，哦，不过它的三视图是有点不对了，因为特别是它的正视图的部分，哦，正视图跟特别正视图啦，因为它手没有做 T pose， 脚也几乎粘在一起了，脚要微开才行，不要让它碰在一起。哦，所以你们画的时候要注意一下。不过，因为我刚才说哦，因为这只熊的形状圆圆的，所以比较好操作哦。我先存一下档案哦。我们今天是5号 OCT 001。好，第一个动作是我知道我从上学期跟你们说是哪一轴朝前啊 ？Z 轴朝前，完全要注意哦。因为 Z 是代表前后嘛，对不对？所以呢，未来而且 X 代表左右 ，Y 代表上下，对不对？所以呢 ，Z 是代表前后，未来你的角色要往前走的话，你知道说我往前走几度，我给它正直，它就会走几度。所以你老是搞不清楚说 X 是前面还是 Z 是前面，你搞不清楚你的角色，你就没办法控制它走的方向，对不对？哦，所以 Z 轴朝前这个东西很基本，建任何模型，在 Maya 里面做任何东西，在 Nemax 也是一样，Z 轴就是朝前，好不好？哦，因为到现在我还发现有人就是整个都反过来，然后搞不清楚他哪个轴了。哦，你会看到他很清楚，Z 轴朝前，Z 轴在前面嘛，好不好？哦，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里哈。你看我自己也会有时候不小心拉来这里，有没有？那你拉错了，哇，怎么办？回去嘛，哈，记得这个是刚刚是，这是哪一个？这个应该是哪一个？测试嘛，对不对 ？Side 对不对？Right view 吧，这个对。我好像都是有锁住了，所以我打开它。你的最黑的这条线是你的 Y 轴，X 轴的这边是零，我们称为 X 跟 Y 轴的00点，两个零，数字的零哈，就是它的起始点的位置。所以目前呢，好像这个图片太高了，对不对？它没有碰到地板嘛，对不对？所以稍微你要调整一下，让他们碰到地板哦。我们从这个时候来做，从这里来做，那你可以再把它锁起来。这个是 V 是 visible， 然后 R 是整个锁住了。你自己点就知道，不要去记那个，特别是记谁是谁，反正你按就知道了。我从这里开始哈。那建角色的方式有很多种哈，一般人都会直接用这个，或者是用这个都行。哦，这个或这个都行。我们之前都用这个嘛，对不对？哦，我想想，因为它圆圆的，我试试看用这个好了。这是跟我上次做的不一样。那你记得我之前跟你们讲过，几个角乘以一个圆形啊？至少，我想一下，猜嘛，猜一下，讲错了我也不会怎么样啊。有没有人不一样？有没有人不一样？阿喵几个？阿喵6个、哦。好 ，OK。再攻几个？再攻你隔壁几个？3个。3个、哦，学号几号？刚才第一个讲对了，8个。你记得哈，所有的东西哈，所有有关圆形的东西，眼睛、嘴巴，即使它是椭圆的，我们都称为环状结构。要构成环状结构，就要8个角，至少要8个角。所以觉得它是圆的，至少要8个角。所以手的部分，我们接下来等一下我在做的时候，时间应该够哦。我在做的时间应该够哦。我在做脖子要跟身体在做连接的时候，我脖子这边挖的，我会让它脖子长出来。你会发现这
这些圆圆的东西，我都会把它做成环状结构，做成我讲环状结构就是8个角，就会把它做成8个角。那这边身体做8个角，我这边才能做8个角，同样的角的数目才能做连接。不要说一个9一个8，你连不住没办法连。你要直接做。我想这些细节的部分网络上比较难去提到这个，我都把重点都挑出来。我都把从书上面他会教你讲这些东西，不过他会跟你讲4角面、3角面吧，不过他可能不会讲细节这些东西。好了，我刚才说8个好，那我们就到 input 的这边，把这个改成8，面数越少越好，你的面数越少越好。现在有个问题这个东西就是关键1了你会发现这个东西上面有很多的三角面，有没有？是不是？那我跟你们讲过了，三角面要避免嘛，所以第一个关键的避免三角面的方法来了，把这些线通通删掉。我说线我没有说面删掉，有上面就有下面。你们今天上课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不会让你们操作，只要看就好了。反正你回去做一次，你一定还要再做一次的。你们的那只熊，那你真的搞不清楚，你先要做笔记，自己要做笔记你一定不会有时间操作的啦，因为时间的关系，你就只能看我做。那你还可以看影片，配合笔记再看影片，回家再练习回去再练习。Face 第一个关键的方式我等一下。等一下，我先让你，我们来做比对一下，这样好了这一个 Ctrl D 复制一个，让它到旁边去。H 对，有时候都会失忆。就像我那天去比三铁的时候，起来我的背号是326，结果我老是记得362。我的脚踏车到哪去了？怎么找都找不到。然后他跑去问大会我的脚踏车，他说你的号码不是326吗？因为我以前游泳之后我就忘了。好，这样子。让他回到我刚才点一下因为变成世界坐标的模式不然它是物件坐标。这个我想你们应该这样子过来。那这样过来，那再换底下，或者是你如果觉得这样挺麻烦的你可以等一下，我们来试试看你已经做了一个了，把底下删掉，剩一个面。我为什么这样做因为我这边这样才能统一嘛，就是刚刚这边圆的大小跟上面圆是一样的。如果我没有这样做的话，我底下独立调的话，它上下不会一样大，了解我的意思吧？那你看一下你说老师这哪有4角面？还没完成。我们来看看可以加线。没错已经有人有 sense 了我想就是其实我一直跟你们说我在念书的时候哪有3D 这种东西呀但是这种东西就是看你自己要不要学你自己有没有下功夫那我有些同学就是已经有挺有 sense 的，可以回答这些问题的。你看一下这一个跟这一个看起来东西好像一样，不过这边通通都是4角面的，这边是3角面，而且它是环状结构的，8个角的。我们来试试看那这个东西很重要因为这个东西你在后续建模的时候，你会发现它很好用。那我有时候又会选点选线这样交替来使用。那我打开这个来看看透视模式来看看，我有没有选到别人点去？看一下没有看一下没有，这个透视模式知道吧？然后你可以再拉底下看看，这是你基本操作的方式一个基本操作的方式，这样子。好，那这个东西你看你拉了，
它就只能够是三角面而已，有没有？好，它就只能是三角面。我们把它按3看看，哪一个比较顺啊？左边的比较顺一点，它是通通都是四角面的，来看看。哦，所以我刚才说那个是关键，哦，那个东西是关键。你未来这只东西，我现在这个东西，你看左边这个东西，我可以把它拉长一点啊，压扁一点做成头，对不对？我把它拉长一点做成手，对不对？也可以啊。哦，那方形的可不可以做？我们等一下试试看啊，方形的可以变成8个，你要把它变成圆的也可以。耳朵我就要拿方形来做，我们来试试看哦。所以任何东西你就要注意，那个环状结构。八角面要怎么做？你掌握这一点，你人物角色就不会有太大的问题。所以就是你环状结构这个东西，我现在就是在做环状结构，8个角它就是环状结构。然后你可以用嘴巴用在眼珠上面。哦，我时间会控制哦，我会让你们有休息时间的哦，要不然你一直听我讲话，这样速度就有点苦。所以在10分钟我让你们休息一下。哦。好。那当然我就不要这个东西了哈，我就不要这个东西了。那你可以把它压扁一点，适当的把它压扁一点来看看，压扁一点哈。按1回来好了。这个是我选这个啦，有一般人都会直接拿这个东西啦，哦，一般人会直接拿这一个，cube 也可以 ，cube 也可以来做了哈。所以看你自己的习惯了哈，所以像之前我们好像用 cube 嘛，哦，所以我们这次就用这个东西，放大一点，那拿过来一点好了。好，那我看看哈，你在做模型的过程中哈，你会常常的加线、删线、加线、删线、加点、删点、结合、切开、结合又切开，不奇怪，哦，就是这样的过程哈。所以我们来试，等一下，我这个不可以用这个，我要切整个面。要记得哦，我们在切这种切蛋糕，我之前有跟你们说过，不可以在哪一个视窗切，透视，因为会切歪。你看起来它正的，不过是切歪的。多切几条好了，反正先切一切，等一下我可以，不太多了，我可以把它删掉，哦。大致把形状抓出来哈。那你说老师有跟你们说过，说这个线要分布一格一格要平均大哈。那没关系啊，我们等一下会再调整，还没哦，所以我们还没有做到调细节的时候，就好像你们在画素描哈，你不会一开始就把它画细节了，会把它形状稍微先把它抓出来。这是第一个工作哈。你看我在拉这种线的时候哈，我尽量不变这样子，尽量不会。那我不是说完全可以这样我不去拉它，完全可以避免掉这种状况，不太可能啊，有时候就会变这种状况。不过能避免就避免，好不好哦？你可以从正视图、上视图啊，去抓一下看看它会不会。耳朵不用，我们会做一个耳朵在这里哦，所以似乎这个我们要稍微动它一下。抓整圈哈，可以稍微往上拉一点点，这样全整圈也可以，再往上拉一点点，尽量让它这个分布是平均的啦，哦，所以
不可能完全都嘟后的哦啊，不过尽量让它分布是平均的。哎呦，我吓到了。哎，看起来还需要一条线，先加再说，等下可以删哦。再来一条线好了。你看我实际在做的时候哦，我已经做好了一个的话，那一个哦线比较少。不过这个因为我们在过程中难免都会拿一些加一些线在里面，不过不要过多了哈。好，正视图这个样子啊，你的正视图这个样子哈，那测试图这个样子，我们来换。哎，等一下我看看这里。好，来测试图。正视图，这个时候你可以考虑用，有时候我会交替哈，有时候我会交替用，这个时候你可以考虑打开它，你觉得我要用什么 ？reflection， 哦，我会用 reflection， 这个时候我会用这个东西，或者是用另外一种方式哦，比如说我用 reflection 你用 reflection 打开就要记得要把它关掉，因为有的操作会怪怪的。哦，如果你不用它呢，操作会怪怪的，尤其在用这个工具的时候，这个移动的时候用 reflection OK 了哦，如果用缩放的时候也会怪怪的。你看他选这边，我选一边而已，他另外一边帮我选了，有没有？哦，所以，哎呦，这种东西哈，必须要自己多去练习哈。我什么意思哈？你要把它拉成弧形的，你自己要有那种手感，慢慢的把那个形给它能把它形掌握好。哦，那你问我说，老师啊，你怎么会知道怎么掌握它的形这样子？你觉得它顺不顺？这条线顺不顺？什么叫不顺？这样就不顺了，好像不太顺这样子，有没有？对不对？哦，这样就不太顺，这样不太顺很离谱啊，所以慢慢的要把它拉的，这弧形你看得出来是好像是有弧形的，该是弧形的，你有让它有弧形的这个状态出来。那这条好像在里面这个太方了，你稍微把它拉一下，这要进来一点好了，这两个。所以整个都调整一下哦。其实建模哈，建模这个步骤哦，你需要有耐心哦。那你会发现你越建越快，越建越快，因为你一些基本的这个技术你掌握之后，你会觉得越做越快。哦，没有人真的没有人一开始就会了，没有人跟你讲这些，那你也没练习过，没有人一开始就会了。那我刚才说哦，有时候你们会选择这是 reflection， 哦，啊，有时候有人会选择这种方式，算了，我就不见这一边，我就不管另外一边了，我就单边就好。哦，我就做单边就好了，也可以啊，哦，也可以。那我想哦，参考图这个东西叫参考图，参考图是不是放在正中央？你刚才发现哦，你刚才看一下，我这边很好，满满的，这边却有点凸出来。参考图就是参考图，你只要顺着它那个线差不多就好了。哦啊，对一边觉得 OK 就好，你不要说老师我要对这边，这边也要对，不用估摸成这个样子哦。哦，所以大概参考图就是那个形状啊，但是你不能说完全跟它离题太多哦，那就不是参考图了。哦，所以好了，我要做一边就好了。好，先这个样子，然后这是我要来看上视图了。你要再把它拉出来一点点，不只是一点点，很大一点。啊，头哦，你可以同时按下3，你可以按下3这样来操作，看会不会比较符合它的形状这样子。它线条那个一定会跑掉哦，有时候会变得比较不顺哦。
不过等一下都要来做修饰。上视图你一定要看哦，你不要不看，因为我看到很多人很多同学的作品和作业哈、做出来，正面看起来好好的，侧面看起来好好的，可是上面看起来就是方方的。那为什么？因为你没有从上视图来看，你了解我意思吧？哦，所以就看起来就会方方的那种感觉。所以基本的东西你都要去注意到，好不好？哦，因为我刚才说用这个简单的东西让你们看，就是希望说你们从最基本的东西慢慢去延伸出做出你自己角色出来。先休息10分钟。